好，今天的主题呢是图案设计。那图案设计呢，我们需要去利用所谓的复制工具来去帮我们达到这样子，来制作像这样子一个几何图形。那通常我们在做图案设计的时候呢，我们会有一个实质的中心点，然后再借由我们的物件，然后去绕圈把它制作出来。所以等一下大家先去新增我们今天的这个专案，那我会把它做成一个正方形的一个专案。所以说原本这边是 A4 大小，那我就把它变成就是一样210公里乘以210公里。然后这边呢，我把它叫做图案设计。好，那这边首先第一个动作呢，我要去制作我们的一个实质中心线，当做是我们的那个就是参考线。所以在左手边这边有一个线段区段工具，我们先随便画一下 ，x 跟 y 轴都画一下。那只要让它至中呢，先全选，在我们的检视，然后打开之前讲过那个路径管理，这边有个对齐，对，这边有个对齐。如果之前打开路径管理员，它这边旁边有一个对齐。那我们要对齐物件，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对齐叫做叫什么？垂直至中，水平居中，然后再来有一个垂直居中，它就会帮我们水平跟垂直都跑到中间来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是有4等份。那这个图层呢，它就是我们的参考线，我们可以先把它锁起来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有第二个图层，就给它一个名字叫做实质参考线。好，然后上面开始就是做我们要的东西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先简单做一个，就是像这样子草或者那种太阳的这种效果。那如果大家还记得怎样做这个叶子呢？我们是利用我们的2个圆形，给它一个颜色，然后再复制一个 Ctrl+C、Ctrl+Shift 加 B， 然后做一个重叠。中间重叠的这个部分呢，就是我们的那个叶子的形状。所以这个地方我就回到我的路径管理员。如果是叶子的话呢，它就是中间的这个交集，所以从这边变到叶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是要让它变成像这样子，或者像这样子。先把它放在我们的这一条线上面，看你要放哪里都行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再去调整一下它的那个大小。如果你按着 Alt 键，它就是以中心点这样去调整。就记得刚好在线上，刚好至中。然后接下来选取它，在我们左边这边有个旋转工具，点选它一下。接下来要找它要旋转的点，那我们旋转的点就在我们实质的中心点。所以这边弄完之后呢，按着 Alt 键，它就会出现旋转。然后你这边先可以打开预览功能，然后看你要旋转几度，这是15度或是30度。好，我用30度。预览确定 OK， 按拷贝，它就会新增了一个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去跑一个动作叫做复制。那复制呢叫做 Ctrl 加 D， 这是它的那个快捷键。所以这边接下来就直接 Ctrl 加 D， OK， 很快就制作出来。所以第一个物件就完成，然后我可以把它群组。所以今天只是要跟大家讲说，这种简单的图案其实真的很简单。OK， 我只要先把一个物件制作出来之后，然后就是在中心点旋转就行。那我在这个反正大家等下去试试看，你要用怎样的方式去制作都行。那接下来我在做这个，然后就让大家去试试看。这个地方呢，它也是在一个中心点旋转，只不过呢这边是叶子。那叶子呢也是一样，它是从我们刚刚的这一个叶子
去延伸，所以我这边随便再借一个出来，然后复制2个，转个45度，然后这边转另外一边。然后在这个部分呢，我还加了一个圆圈圈，所以我要从中间这边先去制作一个圆形。那这个圆形呢，只要有外框，不要有颜色，像这样子。好，把这个东西先转个90度，放到上面，然后也是一样，点选我们的旋转工具，然后这边用15度好了，看效果如何。然后记得按 Ctrl D， 那一个就这样子花圈就制作完成。刚刚看一下，我刚刚这边的叶子比较肥，其他的那种效果看起来更好。OK， 所以你只是先把第一个形状定义出来之后，就是接下来就是用今天教的这一个旋转工具。那旋转工具记得又是在中心按一个 Alt 键，就可以去做旋转的预览。然后呢，最后再直接 Ctrl 加 D 做出来就行。这边先给大家试试看好了，因为如果跟刚刚的甜甜圈比，这个应该算是比较简单，所以大家先去试试看。